云林虎尾一间混凝土工厂上午在把土灌进储存槽时，因为输送管道破裂了，造成大量的灰飞逸散，四周变成灰蒙蒙的一片。隔壁的回收厂首当其冲，还有民众一觉醒来变成雪人。那么另外呢，有不少的器具设备，甚至是汽车机车，全都被覆盖一层的粉尘，让民众拍下这样的画面，惊呼以为失火要爆炸了。而环保局稽查之后，以空污法对业者开罚10万元。这个到底是啥火？哎呦，好恐怖！哎，会不会等下爆炸？你赶快躲呀，赶快！大量的粉尘瞬间喷飞，扬起阵阵白烟，远远就看得到。民众经过还以为失火要爆炸了，吓了一大跳。究竟什么原因？记者实际到现场，是一间混凝土预拌厂，工作人员忙着洒水。一般回收厂人员说，中午他午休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全身都是灰尘，再看看四周，包括器具、汽机车，全都覆盖一层白色粉末，洗都洗不掉。之前捌看过两三摆，我看起是拢奇怪，规身躯啦拢全咧水咧粉咧走。哦，敢若火烧咧哦。而医师表示，长期吸入恐怕罹患尘肺病。尘肺病的病人呢，他们在平常在呼吸的时候，他们都会感觉他们肺功能是有所障碍的，所以活动上面都会比较受阻碍。而云林县环保局下午也前往稽查，发现是混凝土制成流程中的飞灰输送管道破裂，造成飞灰逸散。环保局依法对业者开罚10万元。依照那个我们的许可内容哈，就是依会议许可内容做一个操作，不会予以告发，金额是最低10万块。破裂的输送管已经修复完成，这间工厂是固定污染源裂管事业，除了开罚，也要求业者对制程管线进行保养维修，以避免类似状况再发生。记者郭正义云林报道。